这是微微烤的面包，太香了，里面塞了牛油果和鸡蛋。你没有，我在看它。而且有一天我给他那个，他站起来，很风俗。今天我们来 Jenny Cat 给2个小宝买2个玩偶。这是微微 ，Hello。孕妇已经怀的就是没有耐心了，想快一点卸货。大家看一下，这里还要排队耶。身上还长这么一点点，它长得这么大。是小朋友的小鞋21.5。准备给孕妇买一个这个，因为她很喜欢粗一点。没有人可以空手从这个 Jenny Cat 这里出去。我们现在来第2站西班牙小镇，然后它这一路上就很多这种小店可以逛。这样可以当封面的程度。Rising up to it, up ahead in the distance. Relax in the night, and we are programmed to living it up at the hotel. There were voices down the corridor, and I heard them say, "Welcome to the Hotel California." 噔噔，这是我们今天去 Jenny Cat 的战利品，没有一个人可以空手从它走出来。看一下第一个这是什么？史努比掉在床上，你看它小狗保护它的耳朵，给它缠起来。第2个史努比，这是送给你的。好，谢谢。这2个是给他们的安抚巾，这是给哥哥的。大象，这是给妹妹的。这些花了我1000多。天啊，好贵啊！对呀、他们用到10岁吧？还有吗？没了。没了吗？对呀、就这4个花了1000。他们俩在弄宝宝要穿的衣服，有些带大了，有些厚了。我们把一些大的暂时穿不了的全部放起来，然后把这段时间需要用的放到行李箱里面去，成为待产包。买的那2套很好看，对，好小啊。对，哥哥一套，妹妹一套。OK。